totally different.他拿奖无数，拿奖无数了，应该算是国内最顶级的舞者，而且不单单舞者，哇，而且是天才。唐诗怡今天也发挥非常棒，好好好，棒棒棒，太棒了。那老师你给投给谁？Music， 诗意他的力量非常棒，这是亚洲人很少有的，他也是十年难遇的天才。人生中最美的珍藏还是那些往日时光，虽然穷的只剩下快乐，身上穿着旧衣裳。海拉尔多雪的冬天，传来三套彻底歌唱。黎明河畔温柔的夏夜，守